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潘大帅，欢迎来到大帅观战，来观战一把余生的邦邦。哎，这边的话，过客打前锋啊，昆虫前锋，囚徒先知，邦邦没那么好打。前锋跟昆虫是能打出非常多变化的配合的，对吧？最近在比赛当中还看到了昆虫在后面垫墙，然后来晕这个前锋，能炸到能炸到吗？躲掉了，草哥的先知带传送。余生这边是选择回声过来四号机这边看啊，这就讲到了一点，就是在职业选手这边他们会经常讲到一点，就是在一个好抓的点抓难抓的人，其实要优于一个在难抓的点抓好抓的人，是不是很绕口？就你只要记住这个点好抓人你就抓，这个点不好抓人他即使是吧是个先知也不抓啊，这个是职业选手的总结啊。前锋的话这边炸一下，没这波的一个预判是前锋会贴板，没想到他这边已经拉开了，前锋这样的话还不错的，这边应该是准备要传送了，传谁？传先知。哎，先知这个点人皇，那草哥这把，哎，大家注意到没有，这边知道你一定会传先知，所以这里做了一波什么操作，就是用昆虫来拦你这一个传送点啊，这个细节的话之前在比赛当中也用出来的，但只不过就是当时这个昆虫的一个位置没有能够真正拦住啊。现在在高分段排位当中也已经出现了这样的一个细节啊，就是这套阵容你一定会传谁，或者大概率，不是一定啊，大概率会传谁呢？会传先知淬火帮帮传先知，对吧？大家都能知道的。那我这边昆虫，我的虫子我就保先知的这台机的位置，你传过来这边第一波就减速，炸一下。这种打法的话其实在路人局当中还是蛮难去实行的，除非就是这边可能先知跟昆虫学者是开黑的，那么两个人有交流才能打出这样的一个配合。比赛当中之前是有打出过的，我本来还想给大家做复盘的那一场，这样的话这个牵制时间就很久了。先知这边还有一只鸟，然后这里又到了这个中场，斜角炸弹封口，这边一定翻啊，对啊，吃炸弹也翻啊，这个吃炸弹也翻的，吃我翻进去只是个炸弹，我不翻进去吃一刀。前锋这边可能还想来封个口，余生这把的话有点难打，有点难打。他前期第一波节奏不是特别好，前锋也没有抓到，然后这边传送过来呢就吃到了这样的一手套路。哎，这个真的是这游戏这些细节都已经抠成这样子了，对吧？普通玩家让普通玩家怎么玩？遥控雷克能把这先知秒了还能打。先知这边的话看到炸弹其实可以顶鸟了。草哥这把。遥控雷，有没有？草哥这把的这个先知已经是六过本了，对吧？血钻还在扭，草哥你这有点过分了啊！这还能扭掉一下。前锋的话，看一下要不要考虑撞救。机子应该不会差特别多了。这边昆虫一台能修掉，然后最后一台这边是被压住了。这台被压住的话外面可以重新洗一台，前锋这边直接顶过来救昆虫，配合前锋推，能救下来就行，能救下来就行，能救下来这边先知就拉开了，拉开以后前锋补这台就行，外面待会儿昆虫这边的机子补完以后他来救人，中间的话囚徒还再起了一台，这边再起一台，那余生是真的没办法了，只能是靠开门战来防守的，只能靠开门战来翻盘了，有点难翻啊，这个局真有点难翻，因为这边囚徒起台你这边挂回去都没有用了，昆虫要配合着前锋一起救，然后这边中场的囚徒是一个人修两台机子够啊，机子够，他们这把的话真的是打出了穷者的一个配合上限啊，无论救人修机补机全部都就打得跟开天也一样，前锋这边就主要是吸引啊，主要是吸引那边的话捞，哎，你看还有一手围魏救赵，这把真的是配合的非常的好，打一刀啊，这里机子点亮有挽留，
那也只能先抓这个人，先抓这个人，那边过去点门，草哥的先知吸出了一只鸟，这边还有地窖，难啊！传送了，传送了，传送了，这边传送，一刀震慑。我感觉传送过来至少还能留一个，你要去管这先知，先知鸟一顶着门一开，可能就四跑了。囚徒手上有手电，但是应该不会过来电。那边的话，先直接点门，然后所有人往后走，看能不能拦住这个囚徒啊？能拦住这个囚徒还有机会。能拦住这个囚徒呢，可能需要有一个人前锋，或者是哎，只能是前锋了，需要前锋压回来。鸟待会儿可以给一手。这边的话，前锋也拉着，那这边前锋拉着的话，这边只能是先丢炸弹啊。炸弹骗一手，把前锋骗回来，好。在前方一小弹球，再加上先知有鸟，拉一波球，鸟，我需要帮助，快来。没有的话，余生这波是通过了一个骗红光，然后反折回来啊，通过的是一手骗术，把这个局打成了一个翻盘。先知这边要顶鸟救，这样的话不好说啊，不好说。这一刀打在椅子上面的吗？前锋点门，草哥是真地勇啊！刚才这一刀打椅子啊，还是打在鸟上？先知是吃了一颗炸弹的伤害，那边要先把人挂了。囚徒有手电，前锋这边要开门，有雷吗？先把雷把人给秒了，他有传送的。他把这前锋先给秒了吧，也别摸起来。再传，哎呀，这手传送没了，没想到全部往后撤了。这个距离，先知一颗炸弹没，昆虫学者一刀没，挽留结束。这囚徒手里还有手电，还能再来打的。应该是一个三跑了，差一点点啊，差一点点，只能说这把拳手打得太好了。最后余生强行把这局势翻回来以后，他们再来救了一波。那这把的话 MVP 要给到草哥，草哥这把的操作确实好，好的一塌糊涂。那波救人有一说一，我觉得对吧，两颗炸弹把这鸟破了，这草哥是个上挂飞，这把可能变成一个三杀局的硬核。打得好，打得好，打得好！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